尊敬的师父上人您好，无限的感恩您接受我们的采访，因为这次的采访非常的重要，它不仅仅关系到一个即将来到人世间的小生命，还关系到每一个家庭，甚至关系到我们人类社会的未来。如今越来越多的社会大众关注堕胎现象，这个堕胎不仅仅在中国是个急需面对的社会问题，而且应该得到全世界的广泛关注。今天我非常有幸地向您老人家当面求教有关这方面的问题。首先，请允许我代表社会大众和千千万万的父母，尤其是被堕掉的小婴灵宝宝们，向您至诚的感恩，感恩您师父。尊敬的老法师，我先给您读一组数据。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数据保守评估，全球每天有150,000人堕胎，其中因堕胎而死亡的女子500名，全球每年的堕�胎人数5000万，2年1亿。人类历史上最惨烈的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平均每年死亡的人数是1000万，而现在每年因堕胎而死的婴儿居然是二战死亡人数的5倍之多。还有一个数字显示，2004年印尼海啸当天死亡的人数是25万，已经够惨烈的。而被堕胎的婴儿2天就30万，详细到每分钟都有104个胎儿因堕胎而死。我再给您读一组资料，相信会让每一个中国人都揪心不已。据世界卫生组织提供的数字，目前中国每年的堕胎数量居全球之冠，数字是1300万左右。怎么理解这个数字呢？打个比方吧，上海市的人口是1000万左右，那我国每年的堕胎婴儿远远了超过了上海市的总人口。以上的这些数据相信会让每一个人都触目惊心。请问老人家，您是怎么看待这种现象的？过去我住在澳洲，911事件发生之后，昆士兰大学有一个和平学院，过去我很少听说学校有和平学院，而校长邀请我给和平学院的教授举行一个座谈会，讨论的主题呢，就是如何消灭冲突，促进世界的安定和平。我接受了，这是一桩好事情。那么开会，首先我听到学校做了50分钟的报告，才知道全世界有8个和平学院，并不多。那么他们有博士学位，有硕士学位，学生毕业出来之后多半在联合国服务。我们讨论的主题是怎么样消灭冲突。过去用西方人的思维，消灭冲突呢，用的是报复、镇压。因为这种手段对付的时候，没有想到引起了恐怖战争，所以知道这个方法是错误的。那么要如何运用真正和平的手段来解决这个问题？
我听了他们报告之后，他们让我发言，我首先告诉他，我说冲突要化解，不是消灭，消灭不掉的，还要化解。中国人说的是，那么冲突原因在哪里？我说实际上不是在敌对的两方，而是在家庭，他们听了都不能够理解。啊，怎么会是在家庭？我说，大家都晓得，今天整个世界到处最常看到的是离婚。我说离婚是夫妻不和，夫妻的冲突，夫妻冲突自然就引起了父子冲突、兄弟冲突。这样的人走进社会，他能给人不发生冲突吗？啊，他们这才认真去想一想这问题。我说我们帮助别人解决冲突，首先自己没有冲突，你才能做得到这个事情。可是更深一层的是你自己本身的冲突，他们就很难理解了。那本身怎么冲突呢？那中国人讲的是本性跟习性的冲突，这才是真正冲突的原因来源啊，这个他们很难理解。我举个例子，譬如我们利益当前，我们第一个念头想是自利还是利他？他们说那当然说自利啊。我说我自利，你也自利，他也自利，冲突不就发生了吗？啊，如果我们能够替别人着想，处处想到别人，这冲突不就化解了吗？就在这一念之间啊，而那个夫妻冲突是个根源啊。那么今天大家都知道灾难很多，现在已经不忌讳了。为什么？媒体天天在报道啊，电视、网络、报纸、杂志天天都在讲这个灾难啊，最近这一年多来频率不断放上升啊，这原因到底在哪里我听了你这个数据，我豁然明白了。这个堕胎是杀人呐，杀的什么人呢？杀的自己亲生的儿女啊。一天一年，全世界杀死的5000万，两年就1亿。我想这是灾难第一个因素。啊，佛法跟宗教都相信因果报应呢。啊，佛告诉我们，子女跟父母四种缘，没有缘不会到你家来。这四种缘是什么呢？报恩的、报怨的、讨债的、还债的。啊，我在30年前第一次到香港讲经，住在南唐道般若讲堂，寿业老和尚道场。啊，你进到他的佛堂，我首先看到一副对联。上联写着：夫妻是缘，
有善缘，有恶缘，冤冤相报。下联写着儿女是债，有讨债，有还债，无债不来。如果这个小孩是报恩的，你把他杀掉了，恩变成仇，他是报仇来的，你把他杀掉，仇上再加仇，这怎么得了？这种怨恨呢，麻烦呢，生生世世没完没了啊，这个互相仇偿啊，麻烦大了啊。如果是讨债的啊，你没还他，你把他杀掉，债上再加上仇，是还债的啊，这是好事情，还债的啊，你把他杀掉了，都变成了严重的冤家对头。现在人不相信因果，不相信有轮回，可是因果轮回这些事情在全世界每一个地区都看到明显的例子，能疏忽吗？啊，所以这是我觉得这个严重灾难头一个因素。那您在讲经中提到，人生难得，佛法难闻。前些日子中央电视台在新闻报道中说，现在全球的人口目前已达70亿了。那世界上这么多的人口，人是越来越多了，那大家认为人生并不难得呀，为什么佛经说人生难得呢？人生非常难得，失掉人生再得人生，为什么原因？到人间来，这是佛家讲设法界啊，设法界讲它的因，什么就是果啊，果一定有因呢、啊、什么因结什么果啊，你要想想知道这个，你就知道人生难得了啊。佛法界第一个是佛，佛的因是什么？平等心是佛啊，我们的心平等了，这就往佛道去了。六度的心是菩萨，啊，四地的心是阿罗汉，上品十善是天道，中品十善是人道。你说我们几个人在这些世上，我们一天从早到晚，我们的善念多还是恶念多？恶念多。我们一年从初一到腊月三十，这一年当中起心动念言语造作，是施恶多还是施善多？你这样一想就知道了啊，恶多过于善呐、啊、恶是三恶道啊，善才是三善道啊。所以人生失掉人生了，再得人生，除非我们这一生当中啊，一天到晚一年到头，我们的善念我们的善行多过恶念恶行。你明白这个道理，你就晓得佛经讲的不错。哎呦，人生这么难得哈、啊、那大多数的人都认为，就是早期堕胎只是将一个胚胎的组织去掉了，嗯，不就是一个小肉团吗？嗯，请问师父，生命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？从入胎的时候啊，他受精的那个时候，那个灵就入胎了。哦，那个灵是灵魂吗？啊，灵魂。哦，啊，如果没有灵入胎，这个肉是死的，没有生命的啊，他一入胎的时候他就有生命啊。所以经常跟我们讲啊，在胎里面这十个月很难受啊，像地狱一样啊，叫胎狱啊。啊，母亲吃喝一杯凉水，他就像在寒冰地狱，
喝一杯热水就像在拔热地狱。啊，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通通影响婴儿。啊，尤其情绪，如果情绪浮躁，这小孩将来脾气很不好，啊，很不好教。所以中国古时候懂得这个道理啊，讲求胎教。嗯。啊，怀孕这十个月当中，自己的心思想要端正，没有邪念，啊，言语要柔和。啊，举止要端庄，这小孩生下来的时候 就非常有懂得礼貌，啊，他就接受这些气氛，啊，所以小孩好养好教，非常有道理啊。那师父就是等于是教育母亲的教育，从胎儿就开始了。啊，没错，中国从怀孕的时候叫胎教啊。你看历史上记载的周文王的母亲啊，怀孕的时候，怀文王的时候，目不识卧色，不好看东西不看，耳不听淫声，口不出傲言。傲是傲慢的。傲慢呢，啊，身口意都照顾到啊。生下小孩将养成圣人呢，啊，所以中国在古代呀，啊，妇女的地位很高，一般人不知道。啊，中国是讲究伦理，伦理是体是性德了，是大自然本来有的原则了。啊，总结人一定要随顺大自然，那就是最健康的，是最幸福的。啊，自然的法则里头，父子有亲呢，亲爱，这是核心呢，性德里头的中心是亲爱，父子的亲爱是天生的，不是哪个教的。啊，特别在小孩三四个月，我有一年在日本参加这个国际会议，啊，跟到我一起，在我周边的有十几个，啊，同修，都是念佛的，有个年轻的妈妈推她一个小儿子四个月，嗯，我们走在路上，我突然停下来，我招呼大家。你们仔细的观察，你看这个小孩，啊，虽然不会说话，你看他的眼神，看他的动作，他对他妈妈的爱，啊，妈妈对他的爱，没人教啊，啊，你就能感受到啊，所以说父子有亲，你就在这看出来了，啊，所以中国的教育，目的就是这种亲爱，天性的亲爱。如何能让他一生保持不变？中国教育的第一个目标。第二个目标是这种爱啊，怎样能把它发扬光大，让他爱这个家庭，啊，爱兄弟姐妹，爱家庭里面的长辈，啊，爱邻里乡党，再扩大的时候，爱社会，爱国家，凡是人皆需爱。中国教育教这个。目的不是叫你什么升官发财呀，啊，从小就培养这个小孩不能有自私的心理，啊，你到这个人间来，你的职责，你的天职就是为这个家族，啊，他不是为我父母，是为我这一个家族。啊，荣宗耀祖啊！啊，他心量大了，他没有自私啊。啊，一个家族总有几百人呢，啊，你通通都要照顾到啊。啊，所以中国家教对社会、对国家贡献非常之大，
这国家长治久安从哪里来的？每一家都把人教好了，家教就是私塾啊，那些家学啊，就是现在讲家庭的子弟学校啊，学少抓住扎根的教育，老家族养老，所以人不怕了。家庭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依靠啊，一生人人都是为了这个家啊，不敢有恶念，不敢犯法啊，犯法不是你一个人承担责任的，你家族都要承担啊，你家为什么没把你教好啊？啊，所以家在中国历史上造成长治久安是关键的一个核心，就中国人的家太好了，那现在家没有了。啊，我们跟日本人8年抗战，最大的损失是家没有了。抗战之前有，抗战之后没有了。啊，所以现在我就想到什么，这个血缘的家，不可能再恢复了。所以我就想到，常常听说企业家。哎，我这个念头一动，我说今天这个家的解释，不是从前那个，在现在也是一个家，家把它意思就是社会，社团，哎，民间的社团，啊，政府的社团，那就是家。那社团如果没有规矩，啊，没家道、家规、家学、家业，在过去家有这四条啊。四个支柱啊，那现在社团的时候，如果有伦理、有道德、有因果、有圣贤教育，我们中国古老家的精神呢，又能恢复起来。啊，那这个国家有救啊！不但自己国家有救，而且会影响全世界。这是中国老祖宗最懂得这个教育。就是家庭教育啊，所以他有这个教学的智慧，有教学的方法，有教学的经验啊，有教学的成果啊，贡献太大了啊。所以在古时候社会上360行啊，哪个行业最好啊？做官。那做官是好在哪里呢？在社会上有地位，收入也不错，没事干啊，人人都是好人呢，没有案子办呢，一个月有3-4件案子就很多了啊。所以你看《四库全书》的集部，一大半那些文章都是做官人写的，他没事在做文章啊，写诗写词。啊，常常就是带着朋友游山玩水，啊，最好的是这一行啊。对，现在真颠倒啊！现在这个行业里头，最苦的是做官的，啊，我看到都很可怜呐。啊，我一个老朋友陆克文呢，在澳洲，他担任总理的时候，啊，请我去到他这个。国会山庄，啊，接受他的邀请，我去了之后，看他那个样子，见我面端了一大杯咖啡，在那告诉我一天喝5杯，我说怎么了？他提精神呢，就不够用啊，太辛苦啊，很辛苦。我就在开玩笑，我说现在这个社会呀，你这一行业太辛苦了，说我这个行业很快乐，是啊，大家都笑起来了，是吧？确实。所以从前做官清高，那真是各行业最令人羡慕的，现在不行了。哎，现在这官请我去做的时候，我不干了。中国老祖宗太有智慧了。有智慧。太有智慧了。对。
我现在明白了，就是胎儿无论多小，它都是一个宝贵的生命。没错，我们没有权利剥夺它做人的机会。啊对啊，那，老法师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跟我说，他说我就是一个，这个是个男士，他说我自己堕了五个，在外边跟别的女人，我已经堕了13个。嗯，他说这个算我的吗？当时就问我说那个外边的13个算他的吗？我说当然算了。后来他说那关我什么事情，这个包括我太太，我那堕那五个都不关我的事儿。所以现在大多数社会上的人们都认为堕胎是女人的事情，那男人他应该负什么责任，背不背堕胎的因果？一样负，一样负。对，那些小阴灵的时候不会说放过他。哦，哎，他气旺的时候，走运的时候，这些人，这个阴灵呢，他不敢去找他。哦，等到他好运走完了，啊，这个坏运现前的时候，全都来了。哦，他在等机会呀。他也要报复他爸。啊，要报复，当然报复。不光是妈妈哈。不错，都要报复啊。哦。都要报复啊。哦。所以说呀，大家真得。千万不能堕胎呀、啊！对，这个真的是有报应的。同时一定要记住，女人堕胎，男人同罪。对，杀人呢，这个太残酷了。太残酷了。对，这绝对不可以的。嗯。那我下一个问题就是，现在做人流的广告哈，五花八门，什么都有。嗯。您看，我现在带了一份资料，他居然说。现在是团购堕胎，你看这里头，全是在网上下来的，很多很多这样的，那很多又是就是很多的广告叫无痛人流，就很多这样的广告太多太多，大街小巷、电线杆子上到处都是这样子。我就这个问题，我是深有体会的，因为我是。有一次的时候我也是怀孕了，我就是不想去堕胎，然后太痛苦了，我就就选择了，看了那广告以后我就选择无痛人流。当时我提前一天呢吃了药，第二天到了医院以后就等待那个自然的从体内排出来。然后我觉得痛的我呀，我就觉得我都真的都不行了。从那个床上，那个是铁床哎，我就想那个医院为什么是铁床？我从那个铁床，那铁我都觉得真的，我都要把它掰弯了。然后从床上疼到床底下，又从床底下疼到床上。后来我当时我就想，我真是骗人的，告诉无痛人流，什么无痛，疼也疼死了。可是呢，就在我吃完这个药以后，然后自然排出以后，医生马上告诉我说，不行，你立即做手术，因为你吃这个药以后，排出来的那些婴儿的那些那些，他一拼凑不够，体内也很多，子宫里还有很多那个残留的东西，又让我受二茬，我又马上立即又做了堕胎手术。所以我说，真是这个广告商哈，就这些人。真是他们误导很多的年轻的女孩子，他们让这些女孩子告诉他们说几秒钟就结束，而且就像吃冰激凌一样那么的轻松。我觉得他们完全是在骗人，在误导很多这些青少年们。所以我想问师父老人家，这些做广告的人他背不背因果呢？背因果。背因果。哦，不要说是这种杀人的事情，就是一般涉及到贪嗔痴这些都有很重的罪啊，何况这是堕胎，这是杀人呢、啊、不是杀普通人呢、啊、是杀儿女、啊、绝对不能做这种事情、啊、绝对不能做这种事情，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啊。这果报太严重了。哦，果报是地狱、啊。哦，果报是地狱。对呀、啊。你也想到地狱苦，你就不敢了。
所以现在人的时候就是这些教育从来没受过，家里头也不讲，学校也不教了，啊，社会上也听不到了，啊，像我这个年龄小的时候，讲的人很多啊，父母讲啊，大人都讲啊，哎，现在听不到了，没人讲了，所以这社会乱了，哎，社会。这个动乱问我的人就很多啊，这个社会还能不能恢复和平，这大家对这个信心都没有了，人心坏了、啊、对，怎样才能够恢复呢？就是教育，教育、嗯、不是别的方法，别的方法都做不到，就是教育。所以中国古人几千年古人就说了，建国君民教学为先，你只要把教育办好了，什么问题都解决了啊，真正的说中国从前伦理道德因果教育，他敢做这个事情不敢了，男女都不敢、嗯、那有很多的人就是家亲眷属啊，还有朋友千方百计的劝自己的周围的人堕胎，还有些人向怀孕的妇女提供一些堕胎的土方法。嗯，请问老法师，他们是在帮人呢，还是在帮着杀人呢？帮助他们会承受什么样的果报？都是有果报，绝对有果报，绝对有果报。哎，嗯、如果他这个事情做多了，嗯、那就肯定地狱去了。肯定地狱。对。哦。而且这些冤亲债主都会找来。现在这种事情多啊，我们在国内国外遇到的太多了。可是很多人他不相信，他说有吗？现在不相信的人很多，很多，正常啊。哦。哎，因为最近这个两百多年来。注重于科学，大家相信科学、嗯、科学头一个就是叫你怀疑，怀疑哈，这怀疑一切，对呀、啊、这是中国传统的时候、嗯、头一个是叫你坚定信心，坚定信心，对，嗯，哎，要信自己，嗯，你是佛法里面头一个就是信自己，嗯，第二个才信佛菩萨，啊，信因信果信事信理，哦，先要信自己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哦，你对自己没有信心，你怎么会有成就？啊，佛陀的教育头一句话就是告诉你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告诉你，你本来是佛，你相信你才能成得了佛。你也不相信自己本来是佛，你怎么修也成不了佛啊！啊，中国的教育，人之初性本善，你要相信本善。那就是圣人贤人啊，我本来是善的，不善是不善，是习性的，是外面染来的，染污啊，那不是本性啊，嗯，哎，本性是善的，本性是善的，对呀、嗯、哎，所以你把本性疏忽了，忘掉了啊，你染成不好的习惯就变成染污了，变成染污，染污就不善了啊，贪嗔痴是染污啊、嗯！自信里头没有贪嗔痴。嗯，那师父，我这儿有两个故事哈，就是我亲历的。我有一个挺好的一个朋友是河北的，那他自从学了传统文化以后，他是帮人堕胎的大夫。嗯嗯嗯，他的医术还非常的好，很多人因为他堕胎好还找他去堕胎。那他学了传统文化以后、嗯、他觉得是在杀人，千万不能干这个了、嗯、后来自己不做了。那有一次呢，就前一段时间，一个月前到我家去、嗯、然后在我家对面的宾馆住着、嗯、后来他半夜三点钟给我打电话、嗯、哭的都不行了，说救救我呀，佳丽姐救救我、嗯、我以为他
遇着坏人了，我就说你赶紧报警啊。他说没有没有，他说就救我救我救我，我说你现在在哪儿了？他说我在宾馆，然后泣不成声，说话都连不成句了。我说那你赶紧过来了吧。四点钟他就到我这儿来，进来以后砰就把我抱住，披头散发就把我抱住了，浑身打哆嗦，吓得都不行。我以为后边还有什么坏人，我说有个人跟着你吗？他还说不清。后来等他平静下来以后，他一直哭了三四个小时啊，然后平静下来，他说你知道吗佳丽姐，他说有很多很多的孩子，就铺天盖地，那些孩子缺胳膊好少腿，没有头的，特别可爱，一定要我的命，掐我的脖子就喘不过气来了。他说就要他的命。然后呢，他在这个之前，他就是已经学到传统文化以后了，他不做这个职业以后哈，已经不做这个，改了行了。然后他都出现很多的状况，就是他就神经质，你知道吗？家里的她丈夫一直想给她送到精神病院，所有人都觉得她疯了，就是这样不认可。她自己也特别痛苦，晚上不能入睡，一入睡这些孩子们就来了，就非常的恐怖，每天就是痛不欲生，就觉得活着有什么意思呢？就非常非常的痛苦。那还有一个上海的我一个认识的朋友的朋友，他给我讲的，就是半个月前给我讲的。他呢也是一直帮人堕胎，后来呢就得了一种怪病，就是这胳膊呀这么一甩就往下掉肉。后来那个每天呢就是这个掉肉掉的吧，血拉拉的，别人看着特别的可怕，自己太痛苦了。后来找了全国各大的医院，治疑难杂症那些医院医生啊，都找遍了，中医西医都找遍了，人家说医生束手无策，说你这个病简直太怪了，我们根本治不了。后来就打听到呢，香港能治，他就跑到香港，他也有钱嘛，跑到香港以后怎么治疗呢？就打一针呢，师傅就要一针就要花48万元人民币。哎，关键是打了这针也不好，后来他特别特别的痛苦，最后他就是没有，就是这种情况就是没有办法了。后来他就是通过别人呢，就是学佛了哈，就是人家别人就说，那你就就是念佛吧，就学佛吧。学佛以后，他就参加一个法会，他诚心诚意就念佛呀，就念佛，就反正自己也快死了嘛，就在那儿就是把自己全都那个什么都放下了，就念，每天就在念佛。念佛的期间呢，奇迹就出现，因为他是诚心的嘛。对。后来结果就是他吐的又黑又臭的东西，您知道吗？皮肤呢发生变化了，不再掉肉了，而且稍微的接那嘎巴了。后来她丈夫本来是不学佛的，后来看她这种情况，就全家人都学佛了。那我想请教老法师，以上这个两个人的这种现象，是帮人堕胎的果报吗？对，这个是现世报。哦，现世报。对。哦。哎，你不能不相信。嗯。如果说是能够在这里能够真正忏悔，嗯，把这种果报的时候展示出来给大家看，劝人家千万不要再堕胎了，这就能消他的业障。哦，那他们俩是帮，就是给别人堕胎的啊？对。那些小婴灵们都会找着这个大夫吧？应该没错。哦，没错。哦，哎，这种行业能干吗？哦，杀人的行业。这不是好事情啊！你堕胎一个，这一个冤亲债主永远跟着你。哎呦！你堕那么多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能逃得了？哎呀，太可怕了！我以前呢，中国老祖宗讲的话，万恶淫为首啊！万恶淫为首，百善孝为先呐。我对这个理解不够深刻。
看到你这个数据啊，我就明白了，老祖宗这句话了不起，了不起，字字句句是真言呐、啊。啊，银的后面是傻了啊，银的后面就是傻，那你不是就堕胎不就傻吗？哦，对对对对，不就跟着就傻吗？对对对对。你杀的那么多的时候，你以后堕到地狱，什么时候你才能出头？哎呀，不得了啊！不得了！师父，就我临来前的十天，我有一个特别好的朋友，他是河南人，他给我讲了一个故事，也真的把我吓把我吓坏了、嗯。他说呢，这是，他这个女的，她本身她是个护士，她堕了15次的胎。她最后一次堕胎的时候，然后就是发现子宫呢有这个肌瘤，她就做了那个做了手术。做完这次手术以后，这个护士就变得神经恍惚，神情恍惚，就神神叨叨的，经常特别失常。然后他有一天呢，他从医院里拿了一瓶安眠药，因为他是护士嘛，然后又拿了两针那个毒剂，毒的针剂、嗯、那拿回家以后，他半夜呢，他就把这个安眠药给拿完，拿水给他稀释了。他自己有个女儿20岁，嗯，他就把这个女孩子叫醒，把他女儿叫醒，让他女儿呢就把这个药给安眠药给喝了。喝完了以后呢，他又把这个针剂，这个带毒的两针嘛，拿那个针管以后，他就想射向他的女儿。嗯，然后他女儿下意识的，因为在睡梦中就下意识的一扒拉，就把这个针剂给掉地下。嗯，然后呢，他自己呢又把这个另一个针剂呢毒药呢射进自己的那个身体里。嗯，然后就这个两个人就过去了。嗯，就在这个时候呢，她丈夫回来了，一看他们母女俩这种情况呢，嗯，就急急的赶紧给她叫120送到医院。嗯，到医院抢救了10几天，嗯，才这两人才苏醒。嗯，后来苏醒以后，这个妈妈哈，这护士说什么都不想活了，怎么都要死。后来没办法，家里呀、啊、求了很多人呢、啊、也没有办法，心理医生怎么也没有办法，就找着一个这人呢，就算怎么说呢，是有点开天眼的人吧，就是据我那朋友跟我说，他是开天眼的人，跟这人在沟通，他就说你的问题，就指这护士说你的问题是子宫问题，说你是不是堕了15次的胎？这人吓坏了，他说哦对呀，他说我告诉你，他说现在那个小婴灵在跟我们沟通，他说你知道吗？15次的堕胎都是同一个孩子在入你的胎。他说是啊，他说我非常的痛苦，我都不能跟我丈夫在一起，只要在一起就怀孕。他说那个是小婴灵告诉这个通灵的人，他说是我做的，他说我告诉你，他说我为什么那天你丈夫回来了，说是我让他回来的，那么轻易的让你们死啊，不可能，太便宜你们了。他说我就让你们活受罪，还继续呢。而且他说我告诉你，我那小婴灵跟这个通灵的人说，传给他妈妈信息说，我告诉你，我恨死你了。他说我是来报恩的，你把我是相当，我是来到这个世间，我是做大成就的人，他说要当什么什么官儿，我是来报你的恩的，结果你把我杀死了。他说我告诉你，以后我会冒着碎尸万段的这种痛苦，我都要报仇雪恨。他说报复还在继续。嗯，所以当时听这故事真的把我吓坏了。师父老人家，我就想请教您，真的有小婴灵的存在吗？真的有。真的有哈。真的有。那现在的人呢，有各种各样的理由不想要这个孩子，像有的人感冒发烧啊，他吃了药了，还有人喝酒啊，抽烟呢，未婚先孕呢，还有的人检查
发现胎儿有异常，居然还有些男士，他说他心情不好，怀了孕了，让对方就堕胎打掉，等等等等。还有一个女人呢，一直想为她的情人生一个男孩子，然后呢，她每次怀孕的时候，她都要去查那个 B 超，其实是鉴别那个性别。那么发现女孩，她就堕，一次一次堕，一共堕了九次。以上的这些说法是理由吗，师父？不是理由，不是理由。全都是造孽，造孽哈。这个罪太重了，这个罪太重了，太重了。为什么要干这种事情？这把堕胎当儿戏了哈。愚痴，愚痴。他要承受果报，就是他们这些人都要承受果报的哈。实在讲，真正的原因就是我们把教育丢掉了，把教育丢掉了。所以现在等于可以说全世界伦理道德教育完全没有，幸福人生的教育没有，都是在造作罪业。其实这些所有的理由都是自私自利啊，师父，是不是？凡是为自己想。对，师父，浙江有一个妇女，30多岁，她曾堕过两次胎，自从堕了第二次以后呢，她就不怀孕了。后来丈夫因为这事情呢，就跟她离婚了。离婚以后不久呢，她发现自己又怀孕了。可是她的妈呢，自己这个女方的妈妈呢，就让她去堕胎。那你才能，你不能说带着孩子你另找婆家嘛，就一定要让他堕胎。然后他就犹豫不决，说这怎么办呢？他就认识一个学佛的一个长者，他就向那人请教。后来那个学佛的长辈呢，就劝他说，你千万不能堕胎，说胎儿与父母的缘分很深很深，投胎成人特别的不容易，让他有空就诵地藏经念佛。这位妇女呢，就挺听话的，就照做了。但是在临产前的10天啊，这个医生呢，就检查的时候发现这个胎儿那个头大呀，身子小，就说就建议她赶紧把它堕掉，说有很有可能她这孩子是个小侏儒。这位妇女就挺害怕的，就再次向这个学佛的这个长辈求教。这个长辈就跟他说，他说你这么长时间一直在诵经在念佛，不可能是个畸形儿，他说你要相信佛经上的教诲，就继续的诵经念佛，给这个回向给胎儿解愿，消业解愿，你不要怕。后来结果这个妇女自然分娩，生下了一个特别健康的小男孩，今年都5岁了，非常健康。那从此以后，他对佛法也坚定不移了。那我在进行这次采访的时候，也获得了您鲜为人知的一个故事。听说您，在60年前还没有出家的时候，就阻止过您的同事堕胎，有这么回事吗？您给我们大家说说。这个62年前，在我学佛2年前。那是没学佛。同事。双方我都认识。这两个人发生这个事情之后，来告诉我要堕胎。我说不可以。我说你们两个这样做的话，我去告你们。你们犯罪，你们要坐牢。他说什么？我说你们赶快到法院里面去公证结婚。把小孩生下来，是吧？生下来是个女孩，今年62岁了。师父，您还救人一命。是，这是我们极力反对的。绝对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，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。这个。这个男女的说年龄都跟我差不多。那现在孩子很大嘞。孩子现在要在的话62岁啊。哎呦。是。哎呦。
天哪！好像小孩我跟他见过两次面。哦。那个时候，三四岁的时候，见过两次面，以后就没有再见面了。嗯。他得多感恩您。那我在这儿呢，我也想起了一个故事，就是，一个在医生治疗的时候，一个小手抓大手的故事，就是这个小胎儿呢，他叫小阿玛斯，在母亲怀孕21周的时候，发现他患上了胎儿的那脊髓病变。他的父母呢，非常的有智慧，没有像别的父母那样选择打胎，而是就是求这个找了个最好的医生给他治疗。那在治疗的过程当中呢，奇迹就出现了。就医生发现一只小手从子宫里伸出来，然后紧紧地握着了医生的大手，好像是表示感恩，感恩父母大人的救命之恩，感恩大夫的救病之恩。您看，我把这个照片给带来了。当时这个小手，您看。你看这是子宫里，这是大夫的大手，然后这是小手，你看使劲的握着这个。对，不错，不错，不错。所以他是小胎儿是有感知的呀。对，不错，他知道感恩呢。知道。你看，不错。那这个就是这个小阿玛斯呢，后来呢就是顺利的，就是1999年12月2日在诺斯赛德医院顺利的降生了，是个胖小子。你看，这是他出生时候的照片，非常的健康。你看。很多的女人认为就是在决定堕胎以后都会不停地流眼泪，堕过胎的妇女呢都会有这样的经验，就会莫名其妙的痛哭失声。请问老法师，这是否应了人们常说的母子连心呢？对，小胎儿跟母亲真有感应吗？有感应。如果说是把它杀了，那个灵始终是围绕着周圈。它那个灵，对，它那个灵不错哦，所以叫小婴灵，就是等于是堕掉的孩子那个灵魂，没错，就叫小婴灵是吧？不错，哦，它灵魂一直在父母这周边，没错，哦，没错，这个。堕胎全不管是报恩报怨讨债还债，通通变成了冤亲债主了。哦，通通变成冤亲债主。对，不错。那都是来逃命的。那他逃命的是吗？对，是啊。哦，讨他父母的命。没错。哦。哎呀，真可不得了。这个是很不好办的。是很不好办的。不好办。这个中国老人，佛门也是如此，劝大家，冤家宜解不宜结，不要跟人结冤仇。啊，那怀孕的时候是跟自己儿女结冤仇，这是最最难最难的事情，不容易化解。不容易化解。哦，那。我曾听别人跟我说一句话，他说堕一次胎就等同杀一个阿罗汉。啊，那倒不是的。那倒不是的。对，不错。那这堕一个胎就是等于这杀儿女是真的。杀儿女真的。对。哦，对，杀一个儿女。哦，这个儿女能没有怨恨吗？他能原谅你吗？他能饶恕你吗？你从这上想想，你就知道了。啊，他强烈的报复的心，你以后怎么办？啊，如果以后说再怀孕，哎，生下来了，可能再来报仇的。嗯。这个社会上我们看到很多不孝的儿女对待父母
就跟对待冤亲一样，冤家一样，那什么，那报仇的，报复的。中国自古以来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小孩从小就教他，好好教他啊，都把他感化，都把他过去那种怨恨化解啊，让他知道父母养育你不容易啊，前世是前世，今世是今世，前世不要再计较了啊，今世养育之恩你也不能忘记。所以教啊，现在没人教了，父母他本身也不懂，我就是做父母不懂，真的不懂啊，这个不能怪你们。那个无量寿经上讲得很好啊，传统文化在中国丢掉至少200年了，不但你不知道，你们的父母不知道，祖父母不知道，大概到高祖父母才知道，但是知道不未必相信啊，再往上去就晓得晓得了，从多少代了啊，我这个年龄，我们生长在农村，所以农村被感染的时候比较慢，缓慢，城市的改变比较快速，农村没有，还是保持从前老的传统。哦，农村人还人心还比较厚道啊，厚道啊，淳朴啊，他相信啊，对对对，啊，现在日本也是如此啊。哦，我上一次在日本讲经，啊，这个道场是在乡下，啊，看到乡下这个人民淳朴、老实，啊，贪嗔痴慢都很少，哦，很难得了，都市就不行了，啊，都市的人不好相处，乡下人非常好，嗯。其实这个日本的农村不错，嗯，可是还都是没有教育。人虽然很淳朴，很老实，没有智慧，愚痴啊。受教育才能开智慧。哦，对对对，对，嗯，这些特别是现在关于伦理道德因果教育，没人讲了。日本人丢掉比中国还久，400年。哎呦，中国200年，中国200年。对，日本400年，因为日本接受西方文化比我们早。早哦。啊，我们是从日本接受之后，我们从日本人接受过来传过来的。现在确实，很多错误的思想。已经主宰了我们的心灵，啊，我们没有发现它是错误的。就像近代50年，量子力学家发现这个问题，啊，很多科学上定律并不是真实的，啊，误导了我们，误导，嗯。也就是造成今天灾难的原因，科学不断在进步，不断的在发现宇宙的奥秘，好像没有止境，没有止境，没有止境。这一桩事情，贤首过世，这是隋唐时代的人。华严宗第三代的祖师，啊，他有一篇论文叫《望尽还原观》。望尽还原观。对，嗯，这篇文章里面就讲得很清楚，啊，宇宙的现象，出生无尽，出生无尽，啊，就像我们玩娃娃桶一样，啊，啊，你看里面图案的变化。永远没有止境，而且找不到两个一样的。
啊，科学家现在发现了，宇宙之间没有一个物质是单独存在的。啊，它怎么存在呢？都是相互，互相依靠才存在，单独不可能。啊，这一段事情，佛经里头也讲得很清楚、很明白。啊，现在的科学家发现了，啊，这个就叫大自然的规律。大自然的规律，哎，在佛法讲叫性德，性德，哎，自信的性德，性德，自信里头本来的德性。哦，啊，那就是说，宇宙跟我们是一体。直到现在，最近的科学家才发现，是确实是一体。啊，人与人与一切万物是要互相依靠、共存共荣。哦，这是真理。啊，没有单独的。啊，所以人必须要爱人，要爱惜生物、动物、植物、矿物，有真诚的爱心。真诚的爱心。爱心，这个爱心就是中国人讲的父子有亲，那个亲爱。这个亲爱要发扬光大，啊，要遍虚空法界，啊，那这个人就称他做佛。那全世界的人都是，全世界的人类都是一体呀，啊，一共同体哈，一体，都是一体，哦，都是一体。对，那我们彼此之间就不能再仇恨了。哦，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，就不能再对立了。啊，不能对立。哦，哎，一体，个人单独是不能存存的，没有一个物质现象。你比如今天研究到，这个最小的物质，啊，现在发现的大概有几十种了。啊，从原子再往下面去，啊，电子、基本粒子、夸克，啊，讲到小光子、微中子，啊，一百多个啊，哎，没有一个是独立存在的，它像一个网一样互相依靠，啊，这样的存在。所以宇宙是个共同体，宇宙是个共同体，共同体，哎，所以这样一来说，所以看我们中国古代这个家庭呢，很有道理，因为从前家庭就是个共同体，啊，五代同堂，不分家的，啊，我们看家谱，那家谱一行，那就是一个家。一行就是一个家，啊，就是一个家，五代啊。哦，你看从本身做起，本身上面有父母，父母啊，曾祖，这个祖父母，祖父母，曾祖父母，高祖父母，还有这么多。哎，下面呢，你有儿子、孙子、重孙子。哎呦，啊，所以讲九族啊。啊，从上到底下的时候，九代呀。哦，这一个大家庭呢。所以它是社会组织，社会组织，社会组织，它一个家庭在中国古时候一般差不多三百人左右啊，一个家族三百人左右。哎，你们看《红楼梦》就是一个家了，哦，那就是一个家庭啊。哦，哎，家庭兴旺的七八百人啊。中国历史上有一个是姓张的，张什么哪个朝的？好像明朝。哎，在历史上记载的时候，他家庭他人口有一千多人。哦，那么多呀。对呀。哎呦，所以皇帝送他个匾额了，天下第一家。哎呦，那这这个家也挺不错。这个家庭的时候，上上下下都能够和睦相处。教育啊，教育，那不教怎么行啊？啊，所以中国人不能不讲究教育。你没有教育，这个家就不能建立呀。所以中国社会组织是家是最小的单位，家是最小的单位，对，
这个单位非常健全，因为它有道，有道，它有家道，家道，哎，有家规，它有规矩，家规，嗯，像《弟子规》是家规呀、啊，啊、哎，规矩啊，啊，有家学，家学是什么？就私塾啊，私塾啊、哎，就是自家庭家庭的子弟学校啊，哦，啊，有家业，家业，家庭经营的事业，事业、啊，哎。啊，无论经营工业、商业、农业的，它有事业。哦、嗯，这是经济来源呢，家庭经济来源。那师傅，我不明白那个家道是什么意思呢？家道就是无伦，无伦，五常、四维、八德，这是家道。家道是共同的，五伦就是关系。五伦关系啊，对，啊，也是，既然它是个生命，是个共同体，啊、那个关系你就要搞清楚。关系、嗯、哎，关系是父子关系、夫妇关系，这个君臣关系就是领导跟被领导的关系、哦、啊，兄弟关系，兄弟、哎、这就是长幼的关系，兄弟姐妹哈、哎、对，兄弟姐妹、哦、长幼的关系、哦、朋友的关系、哦、你在整个社会的一切关系当中不外乎这五大类，这五大类所有关系都在其中。啊，五大类。对，这就是传统文化说的五伦。五伦啊，五伦啊，五大类啊，这就是。对啊，关系里面有最重要的一个核心的相处的一个德行。相处的德行。啊、对，不错啊。你说父子，那就是亲爱。父子亲爱，哎，亲爱、哦、哎，这是最核心的啊！你说君臣，他讲义，嗯、哦，啊，讲忠义，忠义，对，忠心耿耿的忠、啊，对，不错，忠义、哦、啊，对啊，君人臣忠，君人臣忠、啊，君是领导人呢，啊、哦，对，是下属啊，要爱护。要爱人是仁爱呀、啊，仁爱啊、哦，对仁爱、啊，单立人那个人是吧？哎、啊，对，推己及人呐、啊，推己及仁爱呀、啊，嗯，哎，下属对长官要尽忠，尽忠啊，要尽忠，啊，就是要认真负责，认真负责，啊，夫妇有别，啊，夫妻两个，这个结合之后。你算是成了家了啊，家里面有两桩大事啊，第一个是物质生活，过去是男子负责哦，啊，你去谋生养家，就是赚钱啊，赚钱养家，赚钱，哎，妇女负责另一桩大事，就是教育后代啊，这两桩大事哪个重要呢？教育后代重要，你家里头会不会出圣人，会不会出贤人，都靠这个妇女教小孩啊，所以妇女负的责任比男子重，因此古代的教学对女子的教育比男子重，偏重在教女，教女啊，教女，哎，用女子教好之后，国家才有圣人出来，才有贤人出来，国泰民安啊，做官的都是圣贤啊，都懂得伦理道德，都会做好榜样给人民看，那个不一样啊，这个都是妇女的功劳啊，都是他们做出来的，所以妇女在中国古时候不是没有地位呀、啊、说没有地位那是冤枉他们呢、哦、说这话不负责任呢、啊、女子的责任这么重大、啊、太大了啊，比男人还要、啊、大多了、哦、大太多了啊，你说现在人称妻子为太太、嗯、太太两个字从哪来的，周朝啊，周朝，周朝三个母亲呢、啊，太姜，
太监，文王的祖母，太监，文王的母亲，太任，啊，他自己的这个妻子，太师，啊，这三个都是用太子，这三个母亲是圣人，你看儿子，文王是圣人，武王是圣人，周公是圣人。哎呦，不得了！啊，所以称太太就是希望你的儿女像文王、武王、周公。啊，他们教出来的。啊，中国古时候对女孩子非常谨慎的。啊，你说孔子，孔子的是外公了，啊，是吧？妈妈的父亲嘛，啊，外公是吧，啊？外公，外公把他的女儿嫁给他的爸爸，嫁给孔子的爸爸，生孔子啊。调查大家的五代，五代行善积德，所以他的外公讲。孔家一定会出圣人，哎呦，把他女儿嫁给他家，生孔子，啊，极善之家必有余庆，啊，极不善之家必有余殃啊，中国古人相信这个，五代积德，他家会出人才，五代呀，啊，今天整个世界动乱，我们对自己国家要有信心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的祖宗现在是乱世啊。可是过去往上数五千年一万年，我们的祖宗都是积德，都是道德仁义传家了。啊，我们今天这后世子孙不孝啊，把老祖宗都丢掉了，还骂老祖宗。啊，所以这一代的人会受到老祖宗的惩罚，不会灭亡。哦，惩罚不会把你杀掉，因为我们是他们的子孙。对嘛？这不会的。他说教育你一下。对对，要教育，教就也好好的惩罚你一下。惩罚一下。哦，哎哎，不会灭亡。哦。哎，跟其他的国家地区不一样。哦。你看人家祖宗嘛。祖宗是干什么的？你不就晓得了吗？啊，中国老祖宗是积德的，都讲仁义道德。那我作为中国人，我无比的荣幸，我都感恩我的老祖宗了。没错，我们中国人都得感恩祖宗。对，不错。哎呀，他们积的阴德厚，没错，积的德厚，这些子孙积的德厚。啊，佛教到中国，用现在的话说，佛教移民到中国，在中国生根了。佛教移民到中国，啊，对呀，啊，在中国生根，啊，生根了。那这是什么原因呢，师父？那个，这是当年说我们中国人把他请来的。哦，啊，听说西方的大圣人呢，啊，中国人尊重圣贤呢。啊，是汉明帝派特使，啊，在西域，就现在新疆这带地方，遇到印度这些高僧，在那边传教，哦，啊，把他请到中国来，请到中国来，对，请到中国来，啊，跟中国的文化一结合，相得益彰啊。啊，所以他们在中国就落地生根了，变成中国传统的文化。啊，这个英国汤恩比布斯说得好啊，在中国人心量大，能包容不同的文化，那就是佛教嘛，哦，印度文化嘛，你看能包容它。啊，而佛教的文化。丰富了中国本土文化，
把中国本土文化就儒跟道提升了。所以今天讲中国传统文化，一定是儒释道三家，少一个都不行。少一个都不行。少一个都不行。您这么一开始，我对老祖宗那种感恩的心油然而生，真的得感恩祖宗啊！不错。哎呀，我们所有的一切，汤恩比讲的话讲得好啊，解决21世纪社会问题，只有中国孔孟学说跟大乘佛法，那讲得好清楚啊！啊，他真认识，真明了啊！啊，今天社会这么乱，中国文化是什么？中国文化就是教育。中国文化就是教育。啊，没有一个人不重视教育。啊，这个在全世界的时候，许多国家族群的。找不到第二家，啊，最重视教育，哎，你说几千年来中国政治制度，你一仔细一看，你就晓得，教育排在第一，啊，国家推行的政令，教育在第一，宰相底下六个部，第一个是教育部，这礼部，礼部就是教育部。啊，首相有事，不能事事就不能上班了。礼部尚书代理，就是教育部长，他代替首相。换句话，中国就是所在国家所有一些设施，为什么为教育？现在颠倒啊，现在是这个经济、贸易。摆在第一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人之必争啊！教育是让，不是争。教育是让。对呀，对呀。礼让啊！礼让啊！怎么又竞争的？所以社会和谐，天下太平的，都从这来的啊！人人都懂得让。小朋友都晓得让，啊，没有竞争，那竞争麻烦大了。所以错误观念，人不能说靠竞争才生存。啊，所以今天科学发现了，没有一个独立的物质，它能够生存，它生存都要依赖其他的。啊，这是跟中国人的基本观念是一样的。啊，我们生存在这上是要依众靠众，是要靠大家。啊，共存共荣。啊，绝对不是独存独荣，没这个道理。啊，所以中国人的理念。思维、行动都跟大自然的原则相应啊，这就是一般讲符合于天道啊，符合于天道。天道啊，哦，天道就是自然的运，自然的规则。天道就是自然的，对，大自然的规则。大自然的规则，对对对对，哦，哎，对对对，不懂什么叫天道？哎，大自然的规则。哦啊，现在被这些量子力学家发现了，啊，所以他提出来要我们人改正观念，不能够独大，不能够自私，不能够自私，哎，不可以，啊，不能够竞争，啊，人生以服务为目的，人生以服务，服务为目的，服务是服务，啊，服务大众，对，不错，不错。哦，啊，要用平等心看待大众，
啊，因为我们是一家，因为我们是一体。哦，用平等心。啊，用平等心，不错。那老法师，我还有个问题。我呢，前年冬天我去牡丹江，去办事儿。然后呢，那天我就去一个寺庙，看见一个法师，他就跟我说，他指着我说，他说你这人杀业很重啊。我就说，我不杀生，我说我吃了十几年的素了，我从来不杀生，鸡鸭鱼鸡鱼啊什么我没杀过。后来他说你杀过人，当时我很诧异，我说，后来他看我那样，他说你堕过胎吧。我当时我就说，我说您怎么知道？他说我清清楚楚看着你后边站着四个小婴灵。那我就真的把我吓一跳，我真的是堕了四次胎。那么请问老法师，真有婴灵吗？有。婴灵的情况是怎么样？他看的没错、啊、没错，真的就是在我后边站着呢。不错，你堕多少后头都站着你。真的？真的。那我的运气，我的你的运气还不错了。如果你的运气要不好的话的时候，你的麻烦可就大了。那师父，我这是有个问题哈、嗯、我就是我当初认为我特别我不理解啊，我就认为，我觉得当初我在全国传统文化论坛上，我当着很多的人的面，我忏悔，就因为发露忏悔嘛，堕胎的事情我忏悔了，而且我到了寺庙呢，我也去给他立牌位，我诚心诚意的，我其实我当时的心态啊，我是这样的，我给他立牌位的时候，我就说，你就在这待着吧，你在这修行，你别跟着我，你千万别找我麻烦，你以后别跟着我，就这种心态。而且我今天我在想，我当初在台上忏悔的时候，我也觉得，反正我忏完了，我罪业就消了，这个小婴灵也肯定不会跟着我了。我就特别不理解，我说他居然还能看着他跟着我。换一句话说，你忏悔的力量不够，不够，我不没法子真心。没错，没错。哦，没错。而且我在给他立牌位那心态也是不对的，对，我是觉得你千万别找我们，你别跟着我了，你就在这好好修吧。不错，那是错的哈。不错。但是很多人都是像我这种心态啊，所以业障消不了啊。哦，道理在此地。哦，你要真得把它超度啊，真得发真诚的心，没错，真得真心的向人忏悔，是吧？没错，没错。那我虚情假意，人家等于小婴灵看出来了，所以人家跟着你，当然看出来啊。哦，你起心动念，他都知道。天哪，太可怕了！起心动念，他都看，都知道，他都知道啊。他怎么会不知道呢？无论是有意无意，起心动念，这个波就跟电磁波一样啊，已经发出去了。发到哪里了？整个宇宙都充满了，就像无线电波一样。哦，哎，真正有功夫的人全收到。哎呦，天哪！这宇宙就是一个电网嘛，看不见摸不着。他真收到，哎，我们的身体是发射器，也是收报机，啊，整个宇宙的信息，通通我们能接收到，但是我们现在这有故障，电波是传到这来了，这机器坏了，它不起作用。啊，如果这个机器灵光的话，什么信息你都知道。啊，那个法师他比你就高明一点。哦，你看你那个信息他就看到。哦，那我为什么看不见呢？我你看他，你心不清净啊。我心不清净。对呀。我为什么不清净呢？啊，你心里有自私自利。有自私自利。有名闻利养。哦，有贪嗔痴慢。哦，有怨恨恼怒烦。这个东西不清净了。我什么都有。啊，对呀，对呀。如果这些东西通通没有，你清净心你全都知道了。哦，什么都知道，他也能看见了。啊，对，都能看见。哦，啊，都能知道。哎呦，啊，所以科学就他们是用仪器，仪器，啊，用仪器
发现到这些小的东西。小的什么东西呢？像原子电子啊，哦，这些最小的物质现象啊，哦，发现这个东西啊，可是不必要用仪器也能够看见，就清净心就看见了。哦，清净心就看见了。对，平等心就看见了。啊，清净心是阿罗汉，平等心是菩萨。啊，那个无量寿经上那个觉，觉是佛的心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那是佛。这是什么本能呢？本能，本能。那我怎么是没有了呢？那你不是刚才讲了，你因为有烦恼啊，哦，你有无明，啊，《华严经》上讲，你有妄想，你有分别，你有执着，哦，这就变成凡夫了，哦，变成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那我那个本能失掉了吗，老法师？没失掉，永远不是。那，啊，那他去哪儿？那还在，还在那儿？对，在。就不起作用了啊！不起作用啊！哦，它这是障碍，你把障碍去掉了，本能马上就会起作用。哦，把这些贪嗔痴慢啊，没错没错，这个放下，放下，真正放下，他就能啊，就起作用，就起作用。那我也想这样。对，是啊，你肯放下就行了。肯放下，对，那怎么能放下呢？啊，那问题是在你自己了，在我自己。对。哦。那佛教给我们一个方法，念佛就放下。念佛，对，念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心里头没有一个杂念。哦，我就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对，不错呀。哦，用这个方法很有效。啊，就念有个一两年，你的境界就不一样了。哦，啊，要真干。要知道这个世界是假的，一场梦，不是真的。老法师，那我想念佛。对，我想恢复清净心。哎，这个方法比什么都好，比什么方法？而且，哎，你真正念佛，你这些小阴灵的话，都佩服你。他都佩服我。当然嘛。哦。因为你将来到极乐世界成佛，当然他就会跟去了。哦。他跟你有缘嘛。你才能真正把他送到极乐世界。哦。啊，他就会感恩你了，不会找麻烦了。那我们这些堕过胎的父母们哈，现在知道自己错了，嗯，特别的后悔，很多人都是跟我说特别特别的后悔。嗯。那从心里呢，也想跟堕胎的孩子来化解，嗯，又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嗯，那我们怎么才能弥补这样的过失？念佛回向，念佛回向绝对有效。就念阿弥陀佛，就念阿弥陀佛。哦，哎，你先找时间听无量寿经。无量寿经，哎，无量寿经听明白了，理上你就没有怀疑了。哦，你效果就会出来。啊，知道极乐世界是怎么回事情？嗯，阿弥陀佛是怎么回事情？哦，你把它认识清楚。认识明白，你的信心就生出来了。先去听这个经是吧？对，先听阿弥，对，无量寿经。对，你要认识它，你要了解它。啊，嗯嗯，然后去念佛，那念才有效果，才相应。啊，祖师大德常说：“一念相应，一念佛；念念相应，念念佛。”啊，等于是说我们这一念他就听到了，马上就有感应。谁有感应？谁啊，我们自己感应，是佛就听到，阿弥陀佛就听到了。啊，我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去听见了。没错没错，是啊。哦，你念他，他也念你啊。哦，我念他，他也念我。对，是啊。就像我今天想我家亲眷属，那家亲眷属也会想我。对，不错。哦，是这样的，这是信息吗？对，信息，老法师，这信息，信息，对，这信息。哦，哎，我们现在有烦恼，收不到佛的信息，但是佛的信息肯定到了原来。
只是我接收不到。对，你已经接收到了，但是机器坏了。机器坏了。对，不错。那我得把机器修好。修好，修好，马上就灵光了。我就把这些贪嗔痴慢什么、啊、通丢掉，一切的这种通都放下，通放下，不错。然后我这机器就好了。就好了，不错。啊、哦嗯，那让这些很多很多他没有宗教信仰的人，就很多。就是他不信佛，关键是这些人也用这个念阿弥陀佛这个方法，没错，也是非常有效的，有效，就是能对能帮助这些对堕过胎的孩子们，不错不错哦，在佛法里这个效果是最殊胜的，最殊胜的，嗯，最殊胜的，但很多人不知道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对，哦，好，那我回去就是念阿弥陀佛，那我们人啊，就是。都好面子，尤其是做了不好的事情就不想让别人知道、嗯、都喜欢藏在心里头、嗯、更别说要讲出来了，那么我们怎么才能就克服这种好面子的这种就是藏在心里面是罪，是罪过，罪过，对，哦，藏得越久这个罪就越深，藏得越久罪越深，对呀、啊、为什么呢，因为是你自己受良心责备啊！哦，对对对，你没想起这个事情就会难过啊！是的，你还有良心啊！如果想起这个事情不没有，那良心都没有了啊！那个堕落的时候，果报就更苦了，就更苦。对，还有良心就是还有救啊！啊，发怒忏悔好啊！发怒忏悔的是好在哪里，让别人知道这个事情的真相，不要再学我、哦、一个人觉悟你就救了一个人、嗯、两个人觉悟你就救两个人、哦、你杀了几个人你救了几个人、哦、这就难得了，所以发怒的功德在哪里，在这个地方、哦、那比方说像我哈，师父、嗯、那我曾经造了这么重的罪业，杀了四个我的孩子，啊、我等于是杀手。对，但是我从今以后，我告诉世人、嗯、所有的亲近朋友们，你们不要再堕胎了。啊、没错啊，就告诉你把你这些痛苦啊，你说出来，告诉大家，啊，让大家不敢再去做了。嗯，这个功德就不得了了哦，功德就大了哦。哎，嗯，让人。提起警觉说这个事情我不能做。哦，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、哦、不可以，你淫欲这个事情能做吗，确定你要想到后头要堕胎要杀人就不敢了，你就吓到了，他不了解事实真相啊，这一时冲动啊，犯下这么大的罪过，造这么大的恶业啊，真正了解事实真相不敢做，不敢做，不敢，决定不敢。那我们必须克服这种好面子，我们一定要当众发怒忏悔哈。对。那您刚讲完一本外国人写的《念力的秘密》，嗯、有哪些方法可以用在堕胎忏悔上呢？哦，这是让我们增长了信心。嗯，就是念头，我们以前念头是不善的，以前念头不善啊，所以造很多罪业。现在我们能够把念头转过来，转成善的，啊，用中国老祖宗东西，你就想武装事情，基本的德行，人，人是爱人，啊，推己及人，人是那个仁义的人，仁义的人，仁义的人，哎、哦，人是两个人的啊，两个人、哎，想到自己就想到别人。啊，你才会学会了关心别人，爱护别人。啊，我不愿意做的事情，我就不能叫别人做。啊，所以叫推己及人。啊，义是循礼。啊，义是什么呢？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。或情或理或法都要遵守啊，
啊，这是义呀、啊。义。哎。义气的义。所以义就不道啊，跟佛法的无界相同啊。仁慈就不杀生了、啊，怎么可以害人？老法师，您刚才说义就不道，哪个道啊？偷盗的道啊。偷盗的道啊、哦。对呀、啊。啊、哦。哎，就不会占人便宜啊！就不会占人便宜。哎，占人便宜只是不义呀、啊。那很多的，就是人他自己就是做第三者，那也是道吧？是道啊，是道啊。啊，所以要懂得这些道理啊，礼啊，礼是礼节。礼节。对。哦。现在人都不讲礼了，现在人没有礼了。智，智是理智，不能感情用事。理智，对，不能感情。处事待人接物要有智慧，不能用感情。不能用感情。哎，用感情就会做错事情。对对对。啊，用智慧就不会了。最后一个是信用啊。信用。要相信自己。信用。对，要相信别人。相信。要相信老祖宗，要相信佛菩萨。啊，信是德行的基础。如果信没有了，全都没有了，上面四个都没有了。信这么重要、啊？重要。信是德行的基础。啊，德行基础就像土地一样嘛。哦。你这个大楼是从这一层一层盖上去的嘛？哦。你这里没有了，不全部都没有了。信是德行的基础。哎，所以你看《华严经》上说：“信为道源功德母。”啊，信是如来大道的根源，是所有一切功德之母，就是它能生一切功德。啊，所以佛教我们自己要相信自己是佛，相信自己是佛，是佛，本来是佛，因为你有了妄想分别之处，你从佛掉下来变成凡夫。那么如果我们今天把妄想分别执着放下，你就又恢复到佛位了，你就又成佛了。啊，净土宗的道理就八个字，是心是佛。是心。对啊，我的心，我的心就是佛。我那心是这个肉，这个心脏的心吗？对啊，但这个肉体的时候，这个心，跟心这个我们自己真心那个心的时候是分不开的。哦，哦，真心。啊，对，不是不，是分不开的。是分不开的。嗯、分不开的。哦。整个宇宙它是个连体，都分不开的。哦。啊，是心作佛。这个心的时候就是念头，念头。哎，我现在的念头就是念阿弥陀佛，念极乐世界。我到极乐世界成佛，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。这叫是心作佛。哎，是心作佛，念佛就是是心作佛。哦，念佛就是是心作佛。就是是心作佛。哦。因为你本来是佛，你现在又要做佛。那怎么不成佛呢？都当然成佛了吧。净土宗就原理就是这个。如果你本来不是佛，你念佛也成不了佛。哦。你本来是嘛。那些小动物它也是佛吗？都是佛。哎，都是的。哦。连蚊虫蚂蚁都是的。啊，甚至于现在物理学家发现的。原子、电子、粒子，啊，量子，都是佛。哦，都是佛。对，佛就是自信呢，就是真心嘛。那都是真心变的嘛。哦，真心变的。对呀。离开真心，什么都没有，全是假的。啊，你们演电影，嗯、电影的荧幕就好比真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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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真心。哎，自己的本性。对，我不知道什么。啊，你所言的宇宙之间万事万物，就是里头的影像，荧幕上的影像，画面。哦。画面是假的。画面是假的。因为它动的嘛。对。它不断在动嘛。对。荧幕不动啊。荧幕是不动。不动啊，荧幕不动啊，它是真的啊。啊，没有那个真，它显不出来啊。那个真是那个荧幕吗？啊，真的是荧幕啊。哦。荧幕它显出来啊。像显出来呀、啊。哦，现象。啊，对啊，你这个画面不是通通显示在荧幕上吗？对。没有荧幕，像就没有了。对对对。就显不出来了。所以荧幕是体。荧幕是体。是真心的、啊。是真心。真心不动啊。真心不变的、啊。啊，会变的，会动的，全是假的。啊，所以整个宇宙就像电视一样，就这个电影画面一样，荧幕上的画面，荧幕上画面别计较它，啊，要注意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心，如如不动的不动的真心，对，啊，我们是眼见色，耳闻声，鼻嗅香，舌尝味。都能够做到如如不动，那就是佛境界。那老法师，那我肯定就不是真心，因为我这人千变万化，我今天爱这人，明天又不爱了，我今天跟这个好，明天又跟那个恼了，那就是用的是什么心呢？用的妄心。妄心。妄心。哪个妄啊？虚妄。虚妄的妄。就是假的心。假的心。对。我用的不是我的真心。不是真心。用的是假的心。假的。所以现在人都靠不住，虚情假意，是，没有真心呐、啊，真心，哎，都是假的，哎，假的心什么呢？造恶业，造恶业，哎，假的心就是因为先是用假心，你就出不了六道轮回，六道轮回是假的，你超越不了这个假的，你在这个里头，不善的念头就是受罪。善的念头就想福啊，你这个心常常变动啊，福会变成祸，福会变成灾难，会变成祸啊，祸也会变成福，就在那里交替循环，就玩这个把戏，多苦啊！真是啊，这就叫人生，人生，对，这叫人生，你把它看穿了。看明白了，你才真正希望超越了，不再玩这个把戏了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做噩梦吧！啊，那您说，老法师，我自己是演员，那我觉得人生就是一场戏，您说对吗？没错，是这样的。其实，确实是这样。都在演戏。啊，对啊。但只是人迷了，不知道。啊，不知道。觉得是真的呢。啊，对，不知道，是，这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啊，你到极乐世界才看到真的，那不是假的，因为念阿弥陀佛的心是真心。念阿弥陀佛的心是真心。是真心。哦。哎，如果念阿弥陀佛里头还夹杂的，那个心就不纯了。您说夹杂是什么意思？妄念。哎，有妄念在里头。妄念就是想别的什么事呢？不错。我在念阿弥陀佛的时候，我在想，这个事儿那个事儿。哎，不错。那叫夹杂是吧？对，叫夹杂。哦。夹杂就是把你功夫破坏了。哦，不能那么念。你不纯了。哦。那什么都不想，只是一句阿弥陀佛。没错。哦，那就能恢复清净心。能恢复清净心。对。哦，那您给我们讲讲那个就是念力的那个秘密。他那个有没有什么方法用忏悔上的，就是现在人都想忏悔的不知道该怎么忏悔。他那个忏悔也是叫你用真心的。用真心。对。啊。这个理念是完全相同的。嗯。那比方说像我这样，我们堕过胎的孩子，我们怎么能跟自己孩子忏悔呢？他。这个夏威夷。夏威夷古老治疗的方法啊，是个很好的例子啊。它的基础
是完全肯定自他是一不是二，这是基本条件啊，自他是一不是二啊，我们是一体的。哦，我跟他人是一体，是一体的啊。你比如说你要对哪个治疗哪一个人啊，帮助哪一个人他生病了，啊，你要去治疗他的话，你要跟他把他看跟自己看成一体。哦，这是第一桩大事，第一个条件。哦，那他得病了，那我现在忏悔的时候，我也是得了这个病了。没错没错。哦，这样啊。没错，就是他得的什么病，医疗的时候不需要跟病人见面。哦。哎，跟病人不见面的。只知道他的病历，只知道这个人病历，他就是我，我就是他，我看到他的病历，想到我身上有这些病，跟他一样的病，我用念力把我的病治好，他就好了。哦，那用，这个人要念这个病人的名字吗？啊，要要啊，要他的名字，要他的名字，要他的名字，哎。哎，你对他了解越多就越好，哦，感应就越快，哦，嗯，不需要见面，而且呢，相隔几千里都没有关系，都能把他治好。啊，头一个这个念头就是自他是一不是二，这一点很难做到。哎呀，想到他身上的病，他的痛苦，我现在也是这个病，我现在有个痛苦。啊，我用我的意念把我的这病痛恢复正常，它就好了。哎呀，这是现在这个方法在美国在日本是非常好多好多人在学习啊，真能这样啊，好多人学习哦，啊，这也是一个我觉得是可能与灾难有关系哦，因为灾难来的时候可能医药没有了，医生没有了，你怎么办？这个方法非常有效。哦，不需要用医药啊。哦，那不需要打针呢，啊，就意念。对，就意念就能把，这个太神奇了，把对方治好啊。那他是真的，他一点不假。哎呦，四句话很简单的。四句话。哎，就我身上不好，我对不起，啊，对不起自己，我没有把自己照顾好。啊，为什么？这个细胞器官呢变成病毒了，我没照顾好，就对不起啊，请你原谅啊，感谢你，最后是我爱你，就四句话，你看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请你原谅我，就等于说对不起，就是我错了呗。我说我没照顾好啊，没照顾好。哎，哦，我现在是肺病啊，肝病啊，我没照顾好，啊。那我就如果我自己肺要有问题，我就跟肺上的啊，对这个细胞说，是吧？没错，没错，没错，他就能恢复正常啊。对不起啊，对，对，我还没记住，啊，刚才是对不起。第一个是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第二个是请你原谅我，请你原谅我。啊，对啊，第三个是谢谢你，三个是谢谢你，哎，谢谢你。第四个是我爱你。哦，我爱你。对，我爱你。就这四句话。就这四句话。对不起，请原谅，啊，谢谢你，啊，我爱你。哎，一天做一次的话大概是半个小时。一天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。就是这四句话 没完没了的重复的跟，啊，对对对对，跟身上的细胞在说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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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哎，连续30天。连续30天。对。肯定有效，就是一个月呗。啊，对，肯定有效。哦。啊，一定要把那个人想成跟自己是一体，才有效。哦。啊，如果我是我，他是他，没效了。那老法师，那我现在在想哈，那我曾经堕过四次胎，不错，那我向我的婴灵小宝宝们，行，我也用这方法试一下呗，可以可以，从今天我就试一下呗，不错不错不错。那我给他们编上名字是吧？对，不错不错。跟他们编上名，然后我就这四句话，不错，你观想他的时候，
观想他，观想他，四个啊，四个，还是一次一个一个来呢？你是念佛，我要回向给他。哦，哎，你要把念佛的功德，你比如说是你念一个小时的佛，哦，念两个小时的佛，用这个来回向。哦，啊，我是为你念的。啊，是为他念的，为他念的，对，不错。念佛是这个，没错。那忏悔这个，师父，我还想请教您，就是说，比方说我堕四次胎，那么四个孩子，我还是一次四个把他们叫了，还是一个一个那样，都可以。哦，都可以。以至诚心去，对，以至诚心，啊，以至诚心。哎呀，我这次回心一定。对，这个是发现的，科学发现的时候，这是念力能量太大了。念力的能量大，能够治自己这个身心的病苦，治自己身心的病苦，对，不错，肉体跟精神都能够治好，哎，而且的时候还能帮助这个地区化解灾难。感恩您，感恩您。